有，还在加星星，还在加星星吗？神中一郎，目前锁起来两只角色好防，三只吧。传神打这种纯单的真的是很难打，我觉得他们对面拿的这个就是纯单核的，我是觉得超难打。湘北队这组双排怎么说，感觉没有刚那一组来的强。什么意思？是单核吧？传神配那种人啊，入攻的比较舒服。顶头流欸，点开这招就可以看得到这个。但又不会进。那两个轮流顶是三小啊。同一个人顶好吗？好，快走。好，不能补了，不能补外面。再补下去他妈的这是完全没板。抄他！但这个要好消息，哎，有喽，还是得补，不然我觉得他那个他被盖，然后又顶两颗，他那颗一定超高机会会进的。哎，他们是王牌巨星哦，我没有注意到，我只看名字就觉得这两个怪怪的，进了，好，可以被撞开。在玩游戏，他们现在只得两分而已。哇靠！点开了，好舒服哦！干，他这一次之前樱木一直是没点开的状态，你知道吗？哟，沙小。他之前这一支樱木一直是没点开的，我盖帽我没办法第一时间去做那个落地扑球啊之类的，他都不会进了，操！
哇，整个点开之后，我终于感觉到传奇樱木的能力了。也是有好的王牌巨星哦，基本是没有。撞停。不可能这样还要输吧？对啊，如果有，其实我觉得我也想讲这个。如果两个都够强的话，早就两个巨星了，应该是不会两个一个王牌一个巨星。我靠妈的，游戏是套在玩游戏耶！这个不会进，干！我真的觉得大复活，我说有点开的传音，整个舒服起来。好黑呀！干，用密 C 也要他们的得分哦，不然我是人怎么办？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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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这场两颗全盖了！哇哈哈哈！有喽！小田两个大，二中二。这两个分数加起来还没有我多。舒服舒服，这就是传音该有的状态啊，就是有点开之后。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子随时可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以及直播咯。